有脸红体质这种 bug 啊，吃辣红，喝酒也红，大笑都会红。碰到脸蛋精修呢，事后那个脸就跟被烫熟了一样，爆皮干痒，10天半个月都见不了人。但是不好意思，估计我现在呢就直接是一个肤弱明脂没有吃过苦的大小姐。建议清汤到老爷们儿研查一下这个悦木之源的灵芝薄皮速修精华，用之前双颊热辣像个关公，用完想直接滑跪在他面前给他磕一个。一瓶呢直接管你淡红修护和滴滴嫩。别不信啊，像一般的舒缓精华呢，它就像在大火里面灌了一瓶水一样，它只是减少了表面的这一层红敏因子，关键时候呢还得靠这种灭火器啊，啥王牌植萃都给你整上了，连15年钻研珍稀灵芝都被我给吃到了。给你们形容一下，就像是发烧的人，他立马在那个水里滚了一圈，当下的红痒刺挠立马就减少了，红红明明跑没影儿了，脸还光滑的像颗雪球，脸色一天到黑死活那个柳针啊！我从1月6号打卡到1月20号，泛红连夜跑。我团队的敏皮姐妹做完项目呢，我给他们1人送了一瓶，你们瞅瞅，用前猴屁股，用后嫩豆腐。更猛的呢是它的仿生屏障科技啊，我们的皮肤受损就像是一堵4壁漏风的破墙，仿生屏障科技呢就把这堵墙给它补上，把我们的小脆皮给它穿上了防弹衣，外面刺激进不来呢，我狂吹2个小时的暖气啊，都是面部改色，一来二去呢，红脸只能嗝屁，因为添加了脂质，对烂脸期的干燥起皮就特别管用。它这个用起来呢，就是液体绷带精华乳质地，一会儿就成膜了，把水分给牢牢的锁住了。成膜后呢，对皮肤进行了持续性修护，一边哐哐修护，一边哐哐补水。坚持用了一段时间之后呢，皮肤的状态啊也会越来越稳定，哪里还有什么干痒紧绷，脸就跟镶了钻一样，一整个爆闪爆亮，滴滴嫩，一鼓作气，再而嫩，3而润。我决定这瓶就叫94散搜里没几个钱，脸也很富贵精华。